Hello， 大家好。今天我们讲的话题呢，就是多肉的腰装。多肉的腰装，什么叫腰装呢？哎，大家来看一下。看似这一片，真的杂乱无章，非常的没有感觉，感觉非常乱。拿出一个证。腰装子长成这样呢，谁还会要啊？其实不然啊，这种的腰装很瘦。多肉网友的这种追捧，这是腰装啊。什么叫腰装呢？非常的妖娆。然后呢，你看这种的，这鱼竿你看这样，看这种腰装，感觉是不是已经快不行了？其实不然。好的网友呢是专门跟我要腰装的。我带大家去那边看一下啊。咱们就找一个品种，比方说这个品种吧。看着非常妖，看着非常的乱，不好看。但是我大家去那边，你看一下，哎，你看这种的，这个品种你感觉，哎，也就这样是吧？放在小盆里也就是规规矩矩、板板正正的。但是呢，有的网友他是走那种个性的路线，我就要这种妖的。你看，这很乱吧？是不是很乱？实际上这种腰装有两个特点，是给大家说一下。第一呢，腰装它绝对是老装。老装大家都知道啊，老装之后呢，夏天一点都不容易死。就是普通的装子呢，可能你看这个非常大，这种的非常大，但是它没有装子。什么叫装子？就是木质化的装子。这种呢，它养的时间比较短，这种呢实际上养的很长了，但就是它就比较杂乱，好多人呢。大家过去上那边看一下啊。好多人，喜欢，好多人不喜欢。咱去那边看一下吧，这边。你看这的，是不是特别乱呀？特别杂呀？看这种的，这个，这是一款海豹啊，这个叫海豹。大家见过长桩子的海豹吗？实际上，这都是它的叶子，剩一个了。这种的最少得养3到5年了，每一个长桩子的都是以论年起步的，这种的非常不容易死，就算死了之后它也会重新活起来，除非是真的非常大的伤害啊。来，这边见证一下为什么喜欢腰装。来，大家欣赏一下，这腰装配一个好的。腰装配一个好的这种花盆啊，是不是有那种感觉？实际上人家腰装呢就是为了让它往下长，长完之后呢，艺术这方面我是拿捏的一点都不懂啊，咱是一点都不懂艺术这方面。人家就弄一个非常高大的盆，然后呢把这些腰装全部种到这种高高的盆里边，特别的漂亮。来，大家欣赏一下，这是一个双拼的，这就是刚才我给大家拿的那个。每一种多肉啊，都有它的活法，也有每一种多肉都有它的装饰的方法。所以说呢，各有各的喜爱吧，咱不能，评判这个东西好与不好。世界上根本就没有错，只是评判对错的人，对不对？如果喜欢腰装的，可以来找我。好了，咱们这期视频呢就到这里，拜拜喽。